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我要讲的故事呀，是一个北京清华女学霸和台湾工程师的爱情故事。我们都知道，清华可是中国顶尖学府，能考上清华的，那脑袋瓜子都是十分聪明的。可是呢，这位清华女学霸在面对不同地区的生活习惯时，也有傻眼的时候呢。我们故事的女主角叫小文，北京人，从小就是别人家的孩子，学习成绩样样拔尖，顺利考入清华大学计算机系。毕业后，在一家知名互联网公司工作2年后，她被公司派到台湾分公司进行技术交流。这一去就遇到了她的真命天子，台湾工程师阿德。阿德是台湾交通大学毕业的理工男，在公司担任技术主管，为人踏实稳重，做事靠谱，是典型的台湾好男人。两人因为一个项目朝夕相处，慢慢日久生情。小文被阿德温柔体贴的性格吸引，而阿德则被小文聪明能干的一面打动。经过1年多的恋爱长跑，两人决定步入婚姻的殿堂。婚后，小文决定辞掉北京的工作，正式移居台湾，与阿德一起生活。这一般可就开始了他对台湾生活的全新认识。小文从小在北京长大，早已习惯了大陆发达的移动支付系统，无论是坐地铁还是买东西，只需拿出手机扫一扫，就能轻松完成支付。在北京，他基本不带现金，甚至连公交卡都很少使用，所有交通出行都用手机支付宝或微信完成。搬到台湾的第一天，阿德带着小文参观台北市区，两人计划先去诚品书店，然后去逛夜市。阿德建议坐捷运去，这可是小文第一次体验台湾的公共交通系统。亲爱的，我们去搭捷运吧，从这里坐到台北车站很方便的。阿德对小文说，好啊，我在北京也经常坐地铁，应该差不多吧。小文爽快地答应了。来到捷运站，小文习惯性地掏出手机，准备像在北京一样用手机扫码进站。可当他走到闸机前时，却发现这里并没有2维码扫描的装置，反而看到阿德从钱包里拿出一张蓝色的卡片贴在感应区，闸门就打开了。咦，为什么刷卡不用手机？小文疑惑地问道。阿德笑了笑，在台湾，我们习惯用悠游卡搭捷运，虽然现在也有一些手机支付的方式，但大多数台湾人还是习惯用实体卡。悠游卡，那是什么？就像北京的一卡通吗？小文问道。没错，悠游卡是台湾的交通卡，不过它的用途比一卡通更广泛，不只能搭捷运、公交，还能在便利商店购物、逛百货公司消费，甚至一些小吃摊也能用哦。阿德耐心地解释道。天啊，这不是很不方便吗？我都好久没有用实体卡了。在北京，手机一扫就行了，根本不需要带卡片。小文有些不敢相信。阿德笑着摇摇头。其实台湾也有手机支付，像是 LINE Pay、街口支付等等，但没有大陆那么普及。台湾人比较习惯实体卡和现金交易，觉得这样更安全、更踏实。来，我先帮你买一张悠游卡吧。阿德带着小文来到服务柜台，给他办了一张崭新的悠游卡。小文看着手中的卡片，感到有些新奇。他记得在北京，自己的手机里存了多少张公交卡、银行卡，所有支付都是轻轻一扫，简单方便。现在突然要用实体卡，反而有些不习惯了。进入捷运站后，小文也发现了台湾捷运站与北京地铁站的不同之处。这里的站台非常干净整洁，虽然设施看起来没有北京地铁那么现代化，但处处体现出人性化的设计。你看，这里的候车线是黄色的，大家都很自觉地排队等车，不会拥挤。阿德指给小文看，果然，站台上的乘客都自觉站在黄线后面排队等候，没有人越线。捷运到站后，大家先让车上的乘客下车，然后才依次上车，秩序井然。哇，好神奇啊！在北京，地铁到站的时候，大家都会一拥而上，生怕抢不到座位。这里的人怎么这么有秩序？小文惊讶地说道。这是台湾捷运文化的一部分，大家从小就被教育要遵守公共秩序，尊重他人。阿德解释道。而且台湾捷运的班次很密集，一般几分钟就有一班，大家也不着急。
上车后，小文又发现车厢内的座位边上标有博爱座的标识，是专门为老弱病残孕提供的座位。在台湾，大家对博爱座很尊重，如果不是特殊需要的人群，一般不会坐在那里。阿德小声解释道。小文点点头，心里感叹台湾社会的公共道德意识。在北京，虽然也有爱心专座，但经常会有不需要的乘客占用，且让座行为虽然普遍，但远没有这里彻底。随着捷运行驶，小文开始仔细观察车厢内的环境。车厢不如北京地铁宽敞明亮，但却给人一种亲切温馨的感觉。车窗上贴着各种温馨提示，座位虽然略显陈旧，但非常干净。最让他惊讶的是车厢内的安静，几乎所有乘客要么安静地看书，要么低头玩手机，没有人大声喧哗。为什么大家都这么安静？小文小声地问阿德。台湾人很注重公共场合的礼仪，不喜欢打扰到他人。在捷运上大声讲电话或喧哗会被认为是不礼貌的行为。阿德解释道，当捷运到站时，车厢内响起了悦耳的提示音，接着是温柔的女声用中文、台语、英语和日语播报站名。小文注意到每个站名的报站声音都不同，有的甚至带有当地特色的旋律。每个站的报站声音都不一样吗？小文好奇地问。是啊，台北捷运的报站音乐每个站都有特色，有些站还会根据站名特点设计独特的音乐。比如动物园站会有动物叫声，很有意思的。阿德笑着说。到达台北车站后，小文又发现了新的不同。站内的指示牌非常清晰，不仅有中文，还有英文、日文和韩文的翻译。站台和通道虽然比不上北京地铁的宏伟气派，但处处体现出细致的人文关怀。你们的捷运站好小啊，感觉设施也没有北京地铁那么先进。小文不禁比较道。阿德并不生气，反而耐心解释，台湾的捷运确实没有北京地铁那么气派，毕竟台湾地区小，人口也少很多。但我觉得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我们更注重服务品质和人性化细节。你看，那边有专门为行动不便者设计的电梯，那里有哺乳室，甚至卫生间都分成了多种类型，满足不同人群的需要。小文点点头，确实，虽然规模不大，但处处体现出对乘客的关怀。走出捷运站，小文发现站外有一排整齐的共享单车。台湾也有共享单车啊？他有些惊讶地问。是啊，这是我们的 U-Biker， 可以用悠游卡租借，非常方便。不过和大陆不同的是，我们的共享单车必须在固定站点借还，不能随意停放。阿德解释道。这样不是很不方便吗？小文问道。在北京，共享单车可以停在任何地方，用的时候扫码就能骑，确实没那么方便，但这样可以保持城市的整洁，避免单车乱停乱放，占用公共空间。阿德解释道，台湾的城市空间有限，需要更精细化的管理。小文若有所思地点点头。确实，北京的共享单车虽然便利，但有时也会因乱停乱放造成拥堵和混乱。两人步行来到诚品书店，这是台北的文化地标之一。进入书店，小文被浓厚的文化氛围所吸引。阿德告诉他，诚品不仅是书店，更是一种生活方式的体现。许多台湾人喜欢在这里度过周末时光。逛完书店后，两人准备去饶河夜市品尝台湾小吃。阿德建议再次乘坐捷运。这一次，小文已经学会使用悠游卡了。他熟练地将卡片贴在感应区，顺利通过闸机。坐在捷运车厢里，他开始认真思考台湾与大陆在公共交通系统上的差异。说实话，我刚才有点自以为是了。小文诚恳地对阿德说，我一开始觉得台湾的捷运系统没有北京先进，但现在我发现，虽然在技术层面可能没那么超前，但在人文关怀和服务品质上，台湾捷运做得非常用心。阿德笑了笑，其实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优势和特色。大陆在科技应用和基础设施建设方面确实走在前面，但台湾更注重生活品质和人文关怀，两者各有所长，不是吗？小文点点头，确实如此。说到人文关怀，我还注意到，
台湾的捷运站内几乎每个角落都有爱心服务站和求助电话，甚至还看到了 AED 急救设备。是啊，台湾非常重视公共场所的安全和便民服务。阿德说，而且你可能没注意到，捷运站的厕所都非常干净，这也是台湾公共设施管理的一大特色。这点确实值得大陆学习。小文说，北京地铁虽然现代化程度高，但有时在人性化服务方面还有提升空间。到了饶河夜市，两人开始品尝各种台湾小吃。在付款时，小文又一次习惯性地掏出手机准备扫码支付，却发现大部分小吃摊都不支持手机支付，只收现金或悠游卡。哎呀，我又忘记了，这里不像北京那样到处都能用手机支付。小文有些尴尬地说。阿德笑着拿出钱包，不用担心，我已经准备好新台币了。其实台湾也有电子支付，但还没有普及到每个小摊小贩，尤其是这种传统夜市，很多老板还是习惯现金交易。这让我想起我奶奶。小文笑着说，她到现在还是不会用智能手机，每次买菜都坚持用现金，说看得见摸得着才安心。这就是文化和习惯的差异。阿德点点头，台湾社会变革的步伐可能没有大陆那么快，但人们重视传统价值和人际关系的温度。在夜市里，小文观察到摊主和顾客之间充满了亲切的互动，不仅仅是冷冰冰的交易关系，摊主会热情地招呼顾客，介绍自己的美食，甚至会给常客额外添加一些小菜或打折。这种人情味在北京的商业区已经越来越少见了。我感觉台湾的生活节奏比北京慢很多，人们似乎不那么赶时间，也更愿意聊天交流。小文边走边对阿德说，是啊，台湾人比较重视生活品质和人际关系。阿德解释道，虽然经济发展速度没有大陆那么快，但大家普遍追求的是生活的舒适和平衡，而不是一味的追求高效率。这样的生活方式也挺好的。小文若有所思地说，在北京，大家都生活在快节奏中，恨不得把1分钟掰成2分钟用，久而久之，人与人之间的交流也变得功利和短暂了。回到家后，小文和阿德坐在阳台上，看着台北的夜景，继续讨论着两地的生活差异。其实，我今天最大的感受是，台湾并不像一些大陆人想象的那样穷或落后。小文真诚地说，只是发展方向和价值取向不同。大陆更追求高速发展和技术创新，而台湾更注重生活品质和社会和谐。阿德点点头，正是这样。很多台湾人可能收入不如大陆1线城市的精英，但生活品质却不一定差。我们更看重的是生活的平衡和幸福感，而不仅仅是物质层面的丰富。小文想起了今天在捷运上看到的景象。虽然设施不如北京地铁现代化，但乘客有序排队，车厢内干净整洁，每个人都安静有礼。这种社会氛围和公民素质，恰恰反映了一个社会的文明程度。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，小文问道，为什么台湾的移动支付发展的没有大陆快呢？明明台湾的科技产业也很发达啊。阿德笑着解释道，这个问题很有意思。其实并不是台湾的技术能力不足，而是社会结构和民众习惯不同。台湾社会相对保守，大家对现金交易有种特殊的信任感，再加上台湾的银行体系和信用卡系统非常发达，早在手机支付流行前，信用卡就已经非常普及了。那为什么大陆的移动支付发展的那么快呢？小文继续追问。我觉得有几个原因。阿德思考着说，首先是大陆人口基数大，市场潜力巨大，科技公司有强烈动力推广新技术。其次是大陆原本的银行卡体系没有台湾那么完善，所以移动支付填补了这个空白。还有就是大陆政府对数字经济的大力支持，为移动支付创造了良好的政策环境。小文点点头，确实如此。记得我刚工作那会儿，身边同事几乎都不带钱包了。连路边卖煎饼果子的大爷都用上了收款码。有时候我甚至觉得大陆的科技应用速度太快了，老人家们都来不及适应。这就是两地发展模式的差异。阿德说，大陆更倾向于弯道超车，利用后发优势直接跨越某些发展阶段，
而台湾则更注重渐进式发展，确保每一步都稳健踏实。深夜聊天后，小文渐渐适应了台湾生活的节奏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他继续探索着台湾的方方面面，发现了更多两地的差异与共通之处。一个周末的早晨，小文决定独自去附近的早餐店买些传统台式早点。这家店距离他们住的地方只有10分钟步行路程，是附近居民常去的地方。店里供应各种台式早餐，葱油饼、蛋饼、烧饼、油条、豆浆等。当小文准备付钱时，发现自己又忘记带现金了，只有手机和悠游卡。老板，请问可以用手机支付吗？小文有些不好意思地问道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这小店只收现金。老板笑着说，不过没关系，你先拿去吃，下次来再付钱也可以。小文惊讶地看着老板，啊，这样好吗？我们又不认识。没关系了，看你是这附近的住户，以后肯定还会来的。台湾人讲究人情味，何况就一份早餐钱，不会跑掉的啦。老板热情地说。小文感动不已，这种信任和人情味在北京的商业区是很难见到的。最终，他用悠游卡支付了早餐费用。老板虽然嘟囔着这么客气干嘛，但还是帮他刷了卡。回家路上，小文想起刚才的经历，感慨台湾社会的人与人之间仍保持着一种朴素的信任。在大陆的大城市，商业关系已经变得非常理性和标准化，很少有老板会允许陌生顾客赊账，即使只是一份早餐的钱。晚上，小文将这件事告诉了阿德，这就是我喜欢台湾的原因。阿德笑着说，虽然经济发展水平可能不如大陆1线城市，但人情味却保留得很好。在台湾，人们更愿意相信陌生人，社会信任度很高。说起社会信任度，我还注意到台湾很多小店门口都放着雨伞架，顾客可以免费借伞。在北京，这些伞恐怕第2天就不见了。小文笑着说，是啊，台湾的治安状况确实很好，丢东西的概率很低。阿德自豪地说，记得有个新闻说有位外国游客在捷运上落了钱包，里面有现金和信用卡，结果第2天就有人原封不动地送到警察局了。这种社会氛围真好，小文感叹道，让人感到安全和温暖。随着时间推移，小文对台湾生活的适应越来越好。他发现自己已经习惯了随身携带悠游卡和一些现金，也习惯了台湾人说话的腔调和用词。一天，小文在社交媒体上分享了自己在台湾的生活体验，其中提到了第一次坐捷运的文化冲击。没想到这篇帖子引起了不少关注。很多大陆网友评论说，想了解更多台湾的真实生活。看来很多大陆朋友对台湾的了解还停留在表面层次。小文对阿德说，要么觉得台湾很落后，要么觉得台湾很神秘。其实两地都有各自的优势和不足，不能简单的用先进或落后来评价。阿德点点头，两岸同胞同根同源，只是因为历史原因走了不同的发展道路。希望通过你的分享，能让更多大陆朋友了解真实的台湾。小文决定继续在社交媒体上分享自己在台湾的见闻，帮助两岸民众增进了解。他发现，随着自己对台湾生活的适应，很多最初觉得不便的事情，现在反而成了生活的乐趣。比如台湾的垃圾分类制度，刚开始小文觉得非常麻烦。在台北，居民需要将垃圾分成一般垃圾、资源回收物、厨余等多种类别，而且垃圾车有固定的时间路线。居民需要在垃圾车来的时候亲自将垃圾送到车上。我的天哪，为什么不能像北京一样在小区里设垃圾桶，随时扔都可以？刚来台湾的时候，小文曾这样抱怨过，但现在他已经完全适应了这种方式，甚至觉得这是台湾环保意识的体现。每天听到垃圾车播放的给我一个吻音乐，小文会立刻拎着分好类的垃圾下楼，和邻居们一起等待垃圾车的到来。这种垃圾收集方式虽然看起来不那么现代化，但其实很环保，也促进了邻里交流。小文现在这样评价道。阿德笑着补充，而且你有没有发现，台北的街道很少看到垃圾桶，但街道依然很干净。这是因为大家都养成了随身带走垃圾的习惯。确实，我以前在北京
走到哪儿都想着找垃圾桶，现在已经习惯把垃圾带回家分类后再丢了。小文说，随着在台湾生活时间的延长，小文对两地的差异有了更深刻的理解。他发现，台湾虽然在某些科技应用上没有大陆普及的快，但在环保意识、社会秩序、公民素养等方面却有着自己的优势。一次，小文的父母从北京来台湾探望他们是第一次来台湾，对这里的一切都充满好奇。小文带着父母游览了台北的各个景点，也向他们展示了自己适应的新生活。女儿，你在这边生活的还习惯吗？父亲关切地问道。毕竟台湾的生活节奏和北京不一样，你从小在北京长大，会不会觉得这里太慢了？刚开始确实不太适应，小文坦率地说，但现在我反而享受这种慢节奏的生活。在台湾，人们更注重生活品质，不会一味追求效率。确实，母亲点点头。我看你现在气色比在北京时好多了，也不像以前那样总是匆匆忙忙的。而且台湾的人情味真的很浓厚。小文继续说道，邻居们都很热情，常常会送些自家做的点心给我们。刚开始我还不习惯，觉得和陌生人保持距离才是正常的。现在才发现，原来人与人之间可以这么纯粹的友好。小文带父母坐捷运游览台北时，父亲也注意到了台湾捷运和北京地铁的差异。台北的捷运设施确实没有北京地铁那么现代化，父亲观察到，但秩序井然，服务周到，这点值得我们学习。是啊，科技只是手段，提升人民生活品质才是目的。小文感慨道，在台湾生活后，我才发现什么是真正的发达，不仅仅是高楼大厦和先进技术，更包括人文关怀和社会和谐。说得好，阿德赞同道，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发展路径和价值取向，不能简单用先进或落后来评价。通过小文父母的台湾之行，他们也对台湾有了全新的认识，打破了之前的刻板印象。他们惊讶于台湾社会的有序和安宁，也感受到了台湾人的热情和友善。其实两岸同胞同文同种，只是因为历史原因分隔了几十年，才导致了今天的差异。小文的父亲感慨道，希望未来两岸关系能越来越好，民间交流越来越多。会的，阿德真诚地说，像小文这样的两岸媳妇儿就是连接两岸的桥梁。小文和阿德的故事就这样在台湾继续书写着。通过他的亲身经历和分享，越来越多的大陆朋友了解到了真实的台湾，也打破了许多刻板印象。2年后，小文已经完全融入台湾生活，他和阿德还迎来了他们的第一个孩子。小文决定将自己在台湾的生活经历写成一本书，记录下自己从初到台湾的不适应，到渐渐爱上这片土地的心路历程。我希望通过我的故事，能让更多大陆朋友了解真实的台湾，也让台湾朋友了解大陆的变化。小文在新书发布会上说道，两岸同胞同根同源，彼此了解和尊重是促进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的基础。小文的书出版后，在两岸都引起了广泛关注。许多读者留言说，通过他的故事，他们对对岸有了全新的认识。以前我以为台湾很落后，连移动支付都没普及。看了你的书才知道，原来台湾是有自己的生活方式和价值取向，而这些恰恰是我们所缺失的。一位大陆读者这样评价道，我一直以为大陆人都很势利，只看重钱和地位。通过小文的故事，我看到了大陆新一代年轻人的开放胸怀和包容态度。一位台湾读者则这样写道，小文的故事不仅是一个关于适应新环境的个人成长故事，更是一个架起两岸民心桥梁的真实案例。他用亲身经历证明，不同的发展道路并不意味着价值的高低，每种文化都有其独特的魅力和值得学习的地方。而那张蓝色的悠游卡，那个让他第一次坐捷运就傻眼的小物件，现在已经成为他钱包里的常客，陪伴他走过台北的大街小巷，见证他在这座城市的成长与融入。从为什么刷卡不用手机的疑惑，到现在熟练地掏出悠游卡进站，小文的变化象征着两种文化的交流与融合。在这个过程中，
他不仅仅是适应了台湾的生活方式，更是学会了用更包容的眼光看待不同社会的发展模式。其实，无论是大陆的高速发展，还是台湾的慢生活，都有各自的优点和不足。小文常常这样告诉前来采访他的记者，关键是我们要相互学习，取长补短，而不是简单的用先进或落后来评价。这就是一个清华女学霸嫁给台湾工程师的故事，一个从第一次坐捷运就傻眼到深入理解两岸差异的故事，也是一个促进两岸民众互相了解与尊重的故事。在这个故事里，没有谁比谁更优越，只有不同的选择和各自的坚持。正如台湾捷运和北京地铁，一个注重人文关怀，一个强调科技便捷，各有所长，共同服务着人民的出行需求。而小文和阿德的爱情，则像一座桥梁，连接着两岸的文化与情感，为两岸和平发展注入了一份平凡却真挚的力量。各位听众朋友们，我是丽姐，今天的相亲故事就讲到这里。希望小文和阿德的故事能给大家带来一些启发和思考。两岸一家亲，文化多元化才是我们共同的财富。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